算法，那一些还有一些计算技巧所以就会跑出像范例3这种题目。他说，如果我告诉你 U 长度，我告诉你 V 长度，之后还告诉你两个向量夹角，请问一下，它3U 加 2V 的长度会是多少？好，所以这个呢，就是我们很常见的合成向量的长度。合成向量的长度，那合成向量长度其实是很短。通常在合成向量的时候，合成的方式呢，其实我们有时候不好画，那我们就会直觉性就直接说，好啊，你问我这个，那我就直接执行正定性。我用正定性就可以解决掉，因为正定性就是向量的长度平方会等于自己斗着自己。可是它现在这个向量是用3U 加 2V 整个来当成一个向量，所以就是3U 加 2V 斗着3U 加 2V。好，那一样再度提醒一下，当你用正定性解题，就上学期期末考的时候，改考卷都看到一大堆废题，我都说正定性解题解完之后，你干脆在格子里面先写个根号。为什么？你通常都是算完之后太高兴了，你等下就在正定性开始解完之后答案出来就抄上去。可是你要知道，人家问的是长度，你现在算的是什么？长度平方。所以这个细节要自己要小心嘛。那期末考的时候想跟大家都快过我，所以你忘记开根号了，说把那一题的得分开根号给你，就给你一些同情分不然聊胜负OK 就这样。好，所以这里3U 加 2V 斗着3U 加 2V 出来就是9U 长度平方。好，分配率嘛，再来2V 斗着2V 就是4V 长度平方，这应该大家还 OK。好，可是别忘了中间还有一些小屑屑，哪些东西来我们画一下？3U 斗着2V 和2V 斗着3U，那分别都是6倍的 U 斗着 V， 所以整体起来是12倍的 U 斗着 V。那你可以整理出这个12倍的 U 斗着 V 是因为 U 斗着 V 和 V 斗着 U 一样，所以这个斗着它 U 斗着 V 跟这个 V 斗着 U 是一样的东西，所以我可以把它整理成一个。好，未来我们现在学矩阵，我们会有一个没有办法交换率，就不能乱接。今天我可以结合是因为 U 斗着 V 等于 V 斗着 V。好，所以到这边，好，那接下来要写答案，你看答案就快写出来。因为 U 的长度是5嘛，所以是9乘以25，加上4乘以16，好，12乘上U 斗着 V。老师又没有坐标，对，没有坐标，但是有定义啊。第一告诉我长度乘长度乘cos 60度。好，这里U 斗着 V 有时候有代数算法，有时候有定义算法，你要交叉的使用。OK， 到这边，所以算出，你看，突然发数字，有什么225，64，加这里1/220，120，所以这里多少？89，409。好，所以大家出来，你看我那个根号写好在那边就不会出事的，不然很多人就会写409。OK， 到这边有问题。好，看一下哦。好，所以这是一个很常见的问题啊。好，可是我们要从常见的问题去想到你考试的时候可能会遇到的一个情况，那我们很难去想象太多情况，所以我们不如先来多学几种解题的技巧，让你在面对不同的情况之后你可以去解。所以我们现在教还有另外2种技巧，第一个就是我现在走的这个方法叫做直接就是用内积的计算性质来算嘛，这个叫做正定性来算。可是你别忘了，我们现在教的是向量，向量是一个具有向跟量的一个几何的感觉。所以呢，我们现在第2个解法就是我们何不给它怎样图形化？所以我们接下来要讲另外一个解法叫做图形化的思考。其实我们之前在教的时候也是有尽量他告诉你说，你要别忘了有图形化的技巧。你从这3个条件。U 长度、V 长度还有它夹角，你应该可以很轻松的画出 U， 你画出 V， 你画出60度，你应该可以很轻松画出这个。对啊，光这3颗星星呢，基本上架构出这个基本图啊，应该不是难事。所以我
加上图形化思考的好处是什么？因为它其实是可以具象化的，它不是很抽象。像我刚才在做正定析，那就是照本宣科啊，因为我学了一个正定析的计算过程，那我就照着那个流程做。可是你最后的感觉可能会没有那么扎实。但是如果你具象化之后，你就知道 U 长度、B 长度夹角向量的感觉就在讲这个。而你问我的什么3U 加 2V， 其实我都可以再从这里面开始进行加构。3U 加 2V， 我帮你做完。对啊，因为将5的长度放大3倍，将4的长度放大2倍，你要的就是这个长度，你要的就是这个，它就是3U 加 2V。你要的东西不是这个向量的量，那个向，你要的是那个量。但是我透过画图让你看到它怎么出现。那最后你只问我这个量，那这个时候你的思维就会进入了另外一个三角函数，因为你看到的就是好吧，那我就只看长度咯，这里就是15，我只看长度咯，这里就是8，我只看长度哦，这里就是5。好，那你给我的60度按照这个 PT 四边形法则，它现在已经过来这里跑到120度，所以你的整个问题就回到三角函数去了，余弦定理就帮你解决了。所以图形化去解这一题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因为这个时候 x 平方就等于15平方加上8平方，减掉2乘15乘8，乘 cos 120度，好，余弦定理结论。好，这边给大家参考一下。好。正定析是一个不错的技巧，但是有时候正定析正定太久，你会不知道你在干什么，因为你没有图形的思考，你只是想说这是一个运算的规则，但是运算规则看久了，你会找不到方向，所以有一些图形来帮忙思考是不错的。好，那算出来答案是没问题的，225加上64，这里2分之负1嘛，所以就变加了，所以就加上120啊，所以算出来跟刚才一样，多少419。别忘了还是要开个卡，就这样。好，讲到这边这样子了。所以你已经学了第二个技巧，叫做图形化。好，那我要强调一下以前图形化大家就已经被训练，现在为什么还要再讲一次？原因很简单，因为我们现在在空间向量，只要一到空间，大家对于画图这件事情就开始有一点点逃避。空间中画图其实不好画，可是有时候有些图很基本的，两个向量本来就可以在一个平面呈现，那基本上画出来就没差嘛。有时候还要自己挑战一下立体图，也可以画一下3个向量的合成的长度，其实我们也可以去试试看。这也是一个不错的挑战OK，这个是基本的。好，那接下来要讲第三个，在这里不一定是最好，但是在以后你会在很多大考里面，其实会发现，其实这个技巧很重要。好，第三个技巧叫做坐标化。好，坐标化这个技巧基本上应该是说，只要解题只要用到坐标化，在数学老师或者是数学领域里面，大家都说这个叫做暴力镜。就说你问我这个问题，我干脆全部给它加坐标，那全部加坐标就有数字，有数字之后什么都好了，你懂我意思吗？所以今天以这一题的例子来看的话，你今天给我的线索是有 U 长度是5，你给我 B 长度是4，你给我它们的夹角是60度。好，你跟我说你在空中，可是我怎么想都觉得你们两个向量在变的这个角度，我都可以压在同一个平面上，所以就决定把你们压在哪里？压在 SY 平面上。那老师空间没关系那我就让 D 坐标在这里，D 坐标在这里只是我不想画出来而已。那这个时候你怎么去把它题目的这3个条件在你的坐标上呈现出来？所以这个时候就是要尽可能的让它特殊，越特殊越好。所以坐标化最简单的第一个 U 向量就叫做5逗点0。不是最简单的你长度图方向随便你先定一个5逗点0好，但是我现在在配合我在空间，所以我的坐标跟有坐标有 Y 坐标，但是我现在压在 SY 平面上，所以我的 D 坐标直接写0就好。
所以我 U 向量已经定好，叫做500。老师，那1向量画图应该不难，1向量画出来就在这里，长度4，夹角60度。要坐标化的话还蛮简单的，因为1比2比根号3，所以这是2，这是2根号3，所以这个坐标应该是2逗点2根号3，配合力坐标，所以再加一个。所以我将它坐标化之后，你看啊 ，U 向量我都有坐标哎。那你说我的坐标有错吗？第一个你去检查500的长度有没有，你再去检查2逗点2根号3逗点0的长度有没有等于4。都有之后，来再帮我检查它夹角有没有60度，我都用画的啦，所以基本上没错。那没错之后呢，你问我这句话3U 加2V， 长度多少，我就直接帮你先算3U， 就是3倍的 U 就是15，加上2倍的 V 就是4，所以这里是19。接下来4根号3，接下来所以你问我3U 加2V 是什么，我都知道。那最后呢，你问我长度哦，那我们就直接执行坐标之后的长度计算，就是19平方加上4根号3平方加0平方，好，结束。OK， 好，好，所以这个就是一个简单型的一个坐标化的方式。好，看一下。好，所以这个叫特殊化。坐标化的话，它基本上就是一个特殊化。好。后来你会发现，其实有些题目啊，我们如果可以把它虽然没有解坐标的东西，但是我们把它架在坐标上，那你在呈现它或者在计算它上面就有很多简单的技巧。所以这个题目哦简单，所以我们就把它分3种做法给大家看。那什么时候用什么做法，你自己要见机行事。好，你自己要去看一下。所以有时候说正定性，它这个运算规则什么都很用啊，有时候都可以啊，只是用起来有时候不好算，那你有其他的方法就可以帮你好算。好，这就是它的技巧。好，大家看一下。好，所以这3个阶段 ，OK， 可以吗？好，所以一个就是运算规则，一个是图形化，一个是坐标化。OK， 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好，所以我讲的那些技巧，好，那接下来我们开始要面对一些比较复杂型的向量的问题，好，因为我学的那一题其实是可以方便我去找夹角。好，但是你看这一题，他说这里有 A、B、C、D， 这个盒子，好，那这个盒子它已经画的 OK 蛮立体的，它只给边长，那两对角线 AG 和 CE 相较于 P 点，它最后问你这个 C 的角度是几度？好，在有限的条件里面，你去想一下 C 达是几度？所以我把条件标上去哦。他说 AB 的长度是1，A 柱的长度是根号2，这是根号2，就写在前面。A1 的长度是根号3，所以这是根号3。好，那请问一下，这2条对角线，就是大对角线，它夹角几度？好，那因为它是一个长方体，所以每个边都是长方形。每个面跟每个面之间夹角都是两面角都是90度，相邻两面的夹角都是90度。好，那请问一下，这个时候它问的 C 角是多少？好，那你看一下，有的图形感觉比较强烈的同学，这一题他马上就会秒杀，因为他就开始去想这个图形的画法。来看一下，他就这样子想，老师我知道这个长度是根号3，我也知道这个长度根号3。我就连这2条线段，你看一下它连这2个线段，因为这2个线段连起来之后，这长度也是多少？根号3。好，所以他就破解了这一个题目，因为他从边长就可以破解这个题目，因为他看到这一个长度也是根号3，这个长度也是根号3，这个根号3，好，4个边都等长。现在我只能锁在它是什么形？它在菱形嘛。好啊，锁在菱形就好了。好，锁在菱形之后，它已经无敌了，为什么？这2条线叫做对角线，对不对？菱形对角线互相怎样？垂直，好，它打解了。对啊，所以它只要锁定它是菱形，它就 OK 了。好，那老师他
它是离几而已嘛？没有，它还有一个更好的叫做正方形。为什么？因为这条线其实我可以知道它跟上面这个平面是垂直的，所以这条线一定跟它垂直。只是我们现在画出来感觉不好，但是实际上它就是正方形。好，所以这一题我们就解决掉了。所以这一题要答案很简单，可是我们要去想这件事情，就是你要对它像这个解法哦，这么有数字的感觉，可以抓那么快的，马上就乱到它有可能是菱形，它有可能是正方形，那可遇不可求啊。还有那个眼光也是蛮特别的哦，那个对图形的感觉也是蛮强烈的。对不对？马上看1根号3嘛，根号2马上想到根号3，根号3跟这个边的根号3有关系，所以可以马上想到，其实不简单。所以我们要想一个有没有办法，就是说今天如果它不是正方形，今天如果我没有办法那么快就把图形这样推来推去，我还是有没有办法把答案求出来？好，这个时候我们的技巧就是，那何不去把这两个向量找出来？这两个红色向量找出来，颜色不好，画一下颜色。所以另外一个解法就是，何不去把这两个向量找出来？何不去把这两个蓝色向量找出来？为什么？因为你要的夹角就是它们两个向量的夹角，对不对？好，所以这个题目我们现在讲的一个是折中的方法，就是如果我们没有眼光没有那么独到，快速的去切割图形之外，再来第二个就是图形没有那么漂亮的时候，角度导致如果它是根号3，这是根号4，那怎么办？那我不知道了，对不对？好，所以这个时候怎么办？所以你就可以开始要执行什么代数化。所以执行代数化之后看一下所以你就要将这里架坐标，把 A 设为原点。那 B 这个点我们基本上因为走 B 嘛，所以100，所以开始架坐标了。所以这里写错0.1逗点根号2逗点，这点坐标0逗点0逗点根号3。这点坐标1逗点根号2逗点根号3，所以这几个坐标架好之后，因为你今天在架这个坐标嘛，你使用的方向就分别是这个是 x 轴，你使用这里是 y 轴，上面这个方向是 z 轴，你就是用这样子去架好坐标。那架好坐标之后你找的这两个向量我分为叫 V1 和 V2。V1 最简单，从原 A 点到 G 点的这个向量，其实它就是1逗点根号2逗点根号3。那 V2 就是从1到 C， 好，1到 C 就是向量 EC。这只要坐标相减一下就好了，所以1逗点根号2逗点负根号3。好，所以这个时候你问我这两个向量夹角，那我就执行最简单的 V1 或者 V2 除以两个向量的长度，就会等于它们的 cos。好，大家就算出来。好，直接内积嘛，1加2减3，下面的两个长度，懒得算了，因为我已经发现这里是多少。OK， 所以你将它坐标化之后你就可以去写如果我这边不是0，那你就除一下，看一下答案是多少。好，那我今天已经发现它分子已经是0了，那就没什么好写。这个时候C 大就是90度。OK， 也可以证明出来。好，所以两种解法，第一种是观察法，观察法可遇不可求的，那个能力也是有的时候可能就天外飞来一笔，就自己看得到，有时候是看不到。所以我们最常用的解法还是坐标这样会对。OK， 好，这一题就讲。还有张进学，什么问题？不要休息，开始。OK。好，范例4就解决完了。好，所以从范例3到范例4这里其实刚刚好，就是我在范例3介绍了一个空间向量题目，它其实有很多种可能性。虽然我们有的那个什么运算规则，但是也别忘了自己还有个架图形、画图的能力所以到这一题的时候，我们继续使用一下，练习看看。